我叫白胜达，我来自老挝，我在柳州城市职业学院学物流管理的专业。中国的物流比较发达，比如你点外卖嘛，几分钟过一会就到了，还有网上买东西2-3天就到了，所以我会选择这个专业。我刚来的时候，我感觉很孤独嘛，因为我从来都没学过中文，我每天都会努力学习，像现在我可以跟中国的朋友交流啊。我在这里学习的话，他们也培养我了很多东西，特别是中国茶艺嘛，在学校参加了很多次茶艺的比赛，通过茶艺的比赛，还认识了很多中国的朋友。我去参加了中国东盟青年营的活动嘛，也是我第一次坐高铁，然后我非常的高兴，因为我以前没坐过，然后我非常的惊讶，我以前就是在电视看嘛，走得那么快吗？然后坐的时候，我感觉就是中国是很大嘛，然后每个地方都很美丽，每个地方是不一样的。在我国家的话，如果去远门嘛，我们就会选择坐大巴车或者坐飞机。现在中老铁路准备通车了，我感觉我很期待，因为以后我还可以坐火车回国。对我来说的话，中国比较发达，我会得到很多的东西或者体验嘛，以后可以回老挝发展。